Justin Miser 5介绍 ，Justin Miser 5有五个立体装置，至 Justin Miser 5最多可连接十个单音装置，输出信号可独立分配到喇叭及耳机。Justin Miser 5有两个输出端子，包含 RCA 端子，一个 3.5 立体输出端子，电源开关。Justin Miser 5有 USB 电源，使用附属 USB adapter 或其他 USB 装置电源，也可传输 audio 资料。EQ 调整钮，高低音的调整；耳机音量调整钮，调整耳机音量大小；耳机输出端子 ，3.5 迷你插座 ；Channel 音量调整钮，控制各轨的音量大小；主音量调整钮，调整 Justin Miser 5的整体输出之音量。Justin Miser 5有蓝牙开关，开启。关闭蓝牙装置。Justin Miser 5有电源显示灯，当 Justin Miser 5电源开启时，亮起红灯。This Mixer 5 by Mikerhard。